可我那双手何时默念佛法？玉帝哥哥，你若睁开双眼，我不相信你两眼空空。身披袈裟，我背负使命出发。马蹄踏过那春秋和冬夏，我从长安的繁华，在那未知的天涯，一心向佛，何惧陆地复杂？路遇要挟的爪牙，也遭世俗的叱咤，但信念的火把在心中，从未被压垮。女儿国的月光洒，女王在似繁花，可我那双手何时默念佛法？听说抚顺通高铁了，咱们这阵去体验一下。BR400F。列车前方停车站是博观站。说实话，这个博观站我是不太理解，为什么建在这个位置上。不怕旅途多坎坷，向着那梦中的地方去，错了我也不悔过。到了，20分钟，我都不好试试，嘎嘎行。这河边应该是繁华。抚顺那个公交我发现挺板正啊，都新换的吧，应该是。但是这个共享单车我真是一辆没看见啊，真没有。抚顺万达广场，贝乐呗，这是。麦当劳、蕉下，然后太平鸟，遥遥领先。2楼基本上是一个大杂烩的业态，有教培，有儿童的，还有女装、三伏。这一侧还要开抚顺首家海底捞，4楼万达影城。其实我还是特别喜欢万达影城这个品牌的。那王老板最近有点困难了，但是我还是挺敬佩他的啊，最起码人家也没走，也没下楼回国，对不对？哦，挺漂亮的，收拾的，可以啊。不，这个挺有感觉整的啊。这老柜台说是搁山东买的，还6000块钱。其实咱们抚顺这个老火车站的这种开发，对沈阳也是一个启发啊。沈阳火车站也有好几个呢，比如说老北站和东站。抚顺也是一座光荣的城市，雷锋同志曾经在这里工作过。老式的熨斗，这里边应该是放炭的吧？每一张照片背后都有一个故事。抚顺百货大楼。品牌也挺硬啊 ，SK2。哦，这里边人多呀，全吃的，卤地酱，10块钱俩，价钱可以啊。也有粽子节，也有这个小三轮啊。站前我发现这烂尾楼也不少啊。这是什么行业？咱们来逛逛这个商海大厦。这楼上是什么风格？对，时尚地下的感觉。这最上面这个圆盘是干嘛的？这咱转这一圈，你没发现吗？年轻人太少了，现在。嚯，这可以啊，大牛们都是。来抚顺吃啥呀？那必须是麻辣拌呢，对不对？本地人推荐的啊，辣妈妈，点儿都码的，价钱不贵啊，都是11块钱，这些一共花62块钱，还包括2箱啤酒。据说辣妈妈家的麻辣盆儿比较出名，然后这是麻辣拌，这是酸甜口的，鱿鱼脖，肉串都是4块，然后这个大肠是2块。来抚顺喝啥呀？那必是天湖啊，这里边内有乾坤的，这不是？先吃这个，这土豆啊，看一看，这挺好吃的。沈阳的口味，我觉得还是爱吃这种带汤的。我吃的反正是一股那个
火锅底料那感觉啊，跟那个沈阳那种药味的中药味的麻辣烫还是有区别的。辣味比较重，但没什么麻味。看看串怎么样？6斤古井大伙。抚顺的炸串听说也挺有名，羊肉串挺香的啊，这油炸的。刘一博，这东西挺好吃啊。今天属实抚顺的天有点冷啊，咱找个暖和地方暖和暖和。然后咱们今儿买的是这个199这个套餐啊，我觉得性价比还是很高的。一共4楼，上面的隔热洞按12星座走的。这个区域是免费的水果，看看都有啥：西瓜、菠萝、哈密瓜、葡萄。他家这个自助水果啊，没有一个好吃的。哎呀，一觉醒来天黑了。来抚顺，咱们是不是也得吃点地道的大瓦房水护鱼呢？一个没提前订，没有位置，吃不上了，给咱加个桌，在这个厕所门口，下回再说吧。鱼没吃上，但是我就感觉他家像是一家神店。这是什么肉啊？牛肉的，吃牛肉的。你家干多少年了？哎妈，20多年了。后面一个地碗。这一把10块钱，20串，看看怎么回事。炸毛蚶我真没吃过，尝尝啥味儿的。有点硬，这个挺好吃。蘸点他家这个辣椒面，一点也不辣啊，真挺香。就你们天天捣鼓这个喷醋鸡架啊，这咱找到发源地了啊，正儿八经的抚顺特色。刚才我问了，羊肉串是2块，肉筋是3块。看看羊肉串怎么样？这比中午的好吃多了。看看这边烤的鸡架怎么样？我感觉太酸了，有点真酸。看蘑菇，这一盘15，那直接上手了啊，好吃。他家这个是嘎啦白土豆片为主，豆芽没有，中午的豆芽多。我觉得这个口味可能更接近于老口味应该。明太鱼上来了。挺敞亮啊，这新火车站，亮亮堂堂的。回家了啊，不是很好，下回还来。